星期星期，你当星期星期，美好的一天就从每日灵粮开始。今天我们要读历代志下的第21章跟22章。好，在21章里面，你会发现它进入到这个约兰王，而22章讲到的是亚哈谢。好，然后后来他被害，由亚他利亚来篡位。那你我自己在看这两个王，约兰跟亚哈谢，他们都做不好的事情。好，所以这个我挑了22章的第四节，他行耶和华眼中看为恶的事，像亚哈家一样，因他父亲死后有亚哈家的人给他主谋，以致败坏。我自己前前后读这两章，我本来在挑到哪一节的时候，因为不太好挑，那我忽然看到这的时候，我忽然有一个想法。真的，其实你知道，在第三节他说亚哈谢行亚哈家的道，因为他母亲给他主谋使他行恶。第四节就是讲他父亲死后有亚哈家的人给他主谋以致败坏。我觉得给我一个提醒，我们身边的人常常是，你的身边的人常常是怎么样的人？你的身边的人常常是常常讲八卦的人，你会发现你很容易有八卦的事情发生。你的身边的人常常是一个公义的人，正直的人，你会发现你常常是公义的灵就会在你的里面，正直就会在你的里面。你旁边的人如果是一个很爱护环境清洁，很留意的人，你会发现你就是。前阵子跟几个牧者在一起，他就发现哇，我们教会的人好像都一个味道，同一个味道。我说什么味道？他说好，都好斯文。我说哇，真的，我们都没有注意到，真的，你身边的人是什么样的人，他真的会引导你。尤其那个有些人很爱讲一些那种巴不得出事情，巴不得惹事情，主谋以致败坏。在我们教会过去曾经有一个人，他很喜欢到处跟人家讲他里面的委屈，他总要对方听听他的讲法。当你要跟他讲一些事情的时候，他就不想听了，你给他一些建议他也不想做，他就一直要把他的苦说出来。他真的没有想到，好，他真的没有想到，很可惜，他没有想到他这样的苦，真的别人不止害到别人，当别人也再次又给他一些不好的建议，好，给他一些主谋使他行恶，使他败坏，哇，真的都没有更好。我常常觉得，我真的鼓励你，真的发生一些事情，你要来定义，如同约沙法王一样定义，寻求耶和华，问主，找主，跟主抓着主，主啊，我抓住你，你一定要告诉我，你一定要帮助我，抓着主。好，然后呢，找教会，你真的没办法通过，你找教会，找牧者来帮助你。但你就记得，你一定要听牧者所给你的建议。起来，真的起来。所以我要奉主的名来祝福你，帮助你。真的，愿你真的有一个明辨，有一个智慧，能够慎选你身边的人，明白你身边到底的人是什么。当他们给你一些不对的一些主谋，一些话语，我们真的可以求主帮助，让我们能够真的有一个智慧，知道我们应该怎么听，我们应该怎么做。愿神来祝福你，阿们。